是这样走了好几步啊，从来没有过的，是奇迹了，因为是奇迹嘛，所以我就寻思，咱们好好报报他。一个是将要会爱国的心，就是对咱们中国人这种完了这种，第二就是他那个对免费治疗的小孩，一分钱费没收，咱们是收50块钱的治疗一次，知道不？因为家属每次来咱们。这边是自己免费做机票来，这是我承诺我说的，像说你往返票全都给你报，我说的我说的给你拿3万块钱，这钱呢是得你在这个企业打比方是得有说，所以我就说我这个情况就是说收一部分费用，完了咱全都在学员，然后就是我给各大区妇联都送岗，收一些30元，他那啥就是我就扶持有的，不用打针剂，你记得打针剂要不管吃啥都有副作用。他这个啥都不用，就是我就带他使用手指头来。现在就不管你有没有基础，就是你都能学会。现在我们这头2天，为什么我对这事这2天非常的兴奋？那个学员叫啥名？王秀月。王秀月是咱们矿务局的一个部门的领导，是个职工。他啥情况？他刚从北京回来，他啥腰椎的毛病，腿部的病，所以不能蹲。北京要做手术，他没做，交了得做了3次，现在腿也病住了，也能蹲了。现在当学员了，但是上午没有空，下午他就来。等一下就来了，一会儿就快来，一点基础都没有，知道吗？现在这些都是入围学员。好了，哎呀，真好，真好啊！好了，下地你就要走了啊！咱家2个部门全部上这儿来，过去学这个。要不咱们这俩人不知道这么大主要事儿，不知道，所以我就寻思让你们快点宣传。就这么说，他这待场都待多长时间？他能待半拉月吧？28号我就走，28号。28号他走是吧？还有半个月。29号走。啊，那你就是好像说是第2次来这个啊？好几次了。来好几次了。啊，主要是和你主要是你们一开始是投资的事儿，对啊，完了你听说他会这个，完了自己亲身体验过之后，完了这个人请过来给鹤岗的这些人教点课，是这个样子。完了还想在鹤岗教几个学员，教点学员，对，咱就是把这个以后，整体医学从他台湾呢，从这个外国呀引到大陆来，发扬光大，是这个。咱想把这个记住啊，就整体医学，然后在3地方有那样。哎，真好，好。这个是你们家属传的还是你学的？